映射有点好看啊！韩国模拟新游云足一 Enjoy 在昨天宣布，游戏将在3月28日开启抢先体验 ，Steam 国区售价188元。官方表示，EA 阶段将持续至少1年时间，这期间的所有更新内容全部免费。这么看来，本作应该是和模拟人生系列一样啊，在正式版发布之后才会推出付费 DLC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咱们只要在 Steam 商店页面挂个半小时直播，游戏的捏脸与建造工具 Enjoy Creative Studio 就会自动添加入库，大伙儿可以提前捏人造房子，保存到游戏上线后使用。关注马秀，带你了解最新游戏资讯。